午茶，应该说早餐，我刚刚跟我男朋友已经吃了蔬菜汤了。然后他出门之后，我就洗了一下刷具。我洗完刷具，我就是会放在这边，然后我会开窗户让他们晒太阳。然后这是刚刚早上起来洗的，就是会晾在这里，让他们晒太阳。然后吃个下午茶，就是刚刚那些饼干啊。通常这时候我就会出门，然后最近会想要去一些咖啡厅，因为最近有在剪一些影片了。平常出门的话，没有去哪里，我其实就是不会多画什么，因为，我还蛮建议好皮肤的女生不用去买太过度遮瑕的东西在脸上，因为我看到还蛮多女生，她们还蛮喜欢买遮瑕度非常高的东西，可是其实我不是很推荐，因为这样子除了会有妆感之外，看起来就是你本身好的皮肤就不见了，然后我觉得其实还蛮可惜的。然后我来画，我来看平常会画什么。我觉得很好笑，是化妆愿意花很久的时间，但就是不愿意，我就是不愿意花时间弄头发，就是越来越懒，就是很烦。然后现在头发越来越长了，就是想说那我干脆去剪短好了。头发我是这边会先把它撑起来，然后到化妆完可能再拿个吹风机吹一下，或者是也不会，我就直接拿了我就出门了。然后保养品我都上了，然后现在先上防晒，这个是最近收到的 Pony 的，他们是 SPF50 然后 PS4 个加，然后是水润的，然后是干性肌肤，所以还蛮适合的。然后刚用的时候其实有点纳闷这到底要怎么用，因为一直压也没有，然后一直挤也没有，然后最后好像是有点像是要捏然后压的那种感觉。最近是用手抹匀之后然后再擦开，它有一个淡淡的香气，还蛮舒服的。然后给它一点时间，它其实现在就是手感了的感觉，像没有要去哪，就是在家附近最喜欢的就是这个 Body Bond 气垫。我每次只要用这个，几乎问我今天上什么底妆，我都是用这个。它遮瑕度不高，但它的光泽度很漂亮。然后它是最不花时间，然后最偷懒的底妆。我最快赶时间出门的话，就是用这个，因为它不用担心它会结块或者是它会干，因为我是干性肌肤，所以我其实还蛮需要保湿型的底妆。然后像气垫啊，我比较少用，是因为它这个粉扑很容易会生细菌，所以我用完我一定都要在干净的卫生纸再把上面残留的底妆压掉，然后下面还是会铺一个卫生纸，以便我带出去补妆的话，就是临时没有卫生纸，我也可以先用这个。然后主要是可以隔绝那里面是长这样，就是很一般型的气垫。它快被我用完了。第一下我会压比较大的量，然后压半脸。基本上我只会压到气垫两下。简单来讲就是减少触碰它的次数。气垫真的是比较容易滋生细菌了，然后我还蛮保护我的皮肤的，就是尽量勤劳一点，也不要让皮肤长东西。其实就是均匀肤色啦，你可以看这边，看这边，它会有一个光泽，很漂亮。或者是有些人可以先上完一层他自己的底妆，这个再叠上去也是 OK 的。可以看到我有一些雀斑，我就不会再去遮它了，因为
你越遮斑的话，它的妆感就是会越明显。然后我还蛮喜欢做出一种你的皮肤真的很好，就是妆很薄的感觉啊。所以我说真的，我会留一点点小瑕疵出来，除非是那种很大型的痘痘，不然小痘痘或者是就是一些那种浮出来的，我其实也不太会去挤它。像这种，这边有一些些，你看这边有那种小粉刺，但我就是不理它，就是放着。然后你只要加强你皮肤好的地方就可以了。我会再拿新的卫生纸，然后把它压干净。然后今天的黑眼圈状况还好，就是可能昨天有睡饱。我的黑眼圈是红色的，就是过敏性，有一点眼袋这边，但我也不太管它，只要颜色遮住就可以了，因为眼袋会比较麻烦。先用一个颜色，然后遮瑕的话，我主要是会把边界，就是你涂上去的边界把它糊掉，那中间还是让它留在那边，不然你全部用海绵或者是刷子全部过掉的话，它其实遮瑕度很容易会不见，然后看起来也会很干，因为海绵会把多的水分都带走，然后剩下一些粉体留在上面，所以我只会把边边，就是边界的地方把它涂掉，把它化开，然后轻轻过一点点中间的。然后这个是可以全脸大面积的去遮，因为这个是我超爱的遮瑕，因为它没有粉感，妆感也还是透透的，比较水状，比较不会干的，我就是会用海绵或者是手都可以。然后像这种就是可以用点的，让它在原位轻轻的排开。那如果是要用海绵，要用腿的，要用另外一种方式，这样中间看起来就会比较亮。我一定会用修容，我反而口红不一定会擦，但我一定会擦修容。我觉得我脸型擦修容会比较好看，所以我就一定会加，它的那个角度会比较明显。然后我会上两条，然后这边一样，然后都不要太长，就是不要超过眼睛。然后这边这个颜色超自然的，所以我涂大面积也不会怕。这种大支的把边界拧开，其实概念跟刚刚遮瑕很像，就是把边边糊开，然后中间刷贴这样子，因为不然你全部把它晕开的话，它就是会不见，就还是要留一点点颜色，就是不要全部把它晕开啦。然后这边我是会全部往发际线推，这样看起来就是会比较轮廓。我有买麦克风，但是我忘记装了，我不知道现在声音听起来跟刚刚会不会不太一样。不太喜欢有妆感在脸上，所以我会找，我会最近还蛮，哎呀，太多粉了。我最近还蛮喜欢用海绵沾湿，然后用湿海绵去沾蜜粉，一直很专心勾，把它敲出来，敲太多了，然后沾这边的，就是会用这边，然后把它沾满之后，会先上在眼下定妆，
就是刚刚有上过遮瑕的地方都可以先上。你看它会有一种柔雾的效果，我还蛮喜欢的。是那天不知道就突然盯着海绵看，想说来试试看这个可不可以。因为我觉得沾湿拍啊，它的妆感会很像你已经出油之后的蜜粉，就是很贴在脸上的感觉，我觉得蛮好的，最近很喜欢。眉毛它其实非常淡，然后没有后面，我喜欢用打雾的，我就会先填满，就是我后面比较没有毛的地方，就是毛比较淡的。画好眉粉之后啊，就是会先再把毛流梳一次，像这边你就可以看到这边就是缺一个角，然后就会先补上去。哦，然后这个是 Tom Ford 的眉笔，我觉得 Tom Ford 眉笔超好用的，而且颜色很漂亮，蛮喜欢的。亨德兰眉膏也很好用，很根根分明的感觉。那我就眉毛了。然后除了刚刚讲 Tom Ford 的染眉膏啊，我今天会想要用这个伊利亚的染眉膏，也很好用。我以为用无毒彩妆只会有底妆啊，或是或者是口红会好用，但是没想到他们的眼线液，然后染眉膏，我觉得都还蛮好用的，想要让它立起来。然后我会喜欢找颜色比我本来，如果我今天想要让它颜色明显的话，我就是挑染眉膏的颜色会比我的眉色还要再深，但如果我只是想要让它很自然，就是让它的眉毛底部的颜色融在一起，我就会挑比眉毛的颜色浅或者是差不多的颜色。但今天的颜色其实会深一些些，所以它的毛流会比较明显。然后我会故意就是把毛刷的比较出来，你知道没有眉毛就会想要有眉毛，就是没有什么就会想要有什么，只已经没有了。你可以看它的弧形有没有，它是比较长的，然后它从头到尾都夹得到，其实可以分次夹，但就是。我觉得能找到一次可以夹到我睫毛的睫毛夹很少。然后眼线胶笔啊，因为我是内双，所以很容易会就是如果画黑的话，它的就是眼褶会直接被吃掉了。然后咖啡色的话，眼神看起来会比较柔和，然后也会保留一点点双眼皮的位置出来。所以内双的有一些人，我还蛮建议他就是直接用咖啡色系的眼线就可以了，觉得会比较加分。因为化妆也是要加分，不是说好像画上去就没事了。然后我只会拉出来一咪咪，我还蛮依赖眼影膏的 Linlow 这个我很喜欢，因为它有点像眼窝的颜色，所以我就直接拿这个去当眼窝，是随便上上去，然后就有眼窝，就是你可以摸到你眼窝的凹，就是骨头的交接处，然后它就是就有眼窝。眼窝色什么的，所以我有时候偷懒的话，我可能上了这个眼影霜，然后再上一层粉就可以了。而且这个我用也不太容易会挤线，所以我还蛮喜欢的。然后眼影的话，今天用一滴。因为刚刚已经上了一个底色了嘛，所以我现在就是干脆就直接上这个有光泽的。
然后在中间，因为刚刚的底色已经是雾面的，就现在像一个亮面的，这个是比较偏粉雾面的，然后我就会上在下眼窝。单眼皮啊，或者是内双，就会还蛮吃重下眼影的，或者是眼线。但因为我选择了下眼影，所以我眼线就是可以，就是眼尾，就是那种拉眼尾的眼线，我就可以不要。因为我画眼线很容易看起来会很凶，我不喜欢。就是看起来太立了啊，因为我穿衣服是比较休闲的时候就不会画眼线，然后如果我那天穿衣服是会比较正式的话，我就会把眼线拉出来，因为这样全身的那个那叫什么全身的比例比重不会头重脚轻，就是不会好像头上面这边很隆重和下面很随便，所以还是要搭配一下当天的心情，面的眼尾加一点点的红色。一点点就好了，还是咖啡色睫毛膏1028的。就会张开，嘴巴我还蛮喜欢用这种笔状的，因为带出去很方便，然后它也很好涂，就是描，因为我嘴巴比较小，大家可以画大一点。然后我会用两个颜色，我会先用浅的先打边边。就是先打轮廓啦，就假装你的唇的宽度是这样，然后你再去上一个你想要上的颜色，然后再去染另外一个颜色，是 iMimi 的，他们家唇笔真的很好用，但就是很容易断。我刚买，真的是第二天吧，它就断了。然后就不知道怎么办，但还好啦，就这样吧。颜色我觉得很漂亮，然后你知道现在断掉啊，你画它就是会，它的中心就是会跟着你一直转，所以有点麻烦。就是那种自然的肉色，肉桂色。然后中间会加重，这样就很自然啊。今天大概就是这样，然后可以拿起来，它这边就会有一个弧度。其实刚洗完头的时候用是最有。行，就是可以撑最久的啦。去换衣服吧。直接换好了，等下再套个外套出去就可以了，因为怕不知道会不会冷，所以就加个背心，这样子。哦，这样我也差不多要出门了，啊，等下可能就是一起带狗狗出去，看看他，等下带他出去外面走一走，好不好？跟大家说拜拜，拜拜。好啦，那我们就下次见啦，拜拜。